挫折是成长的必经之路。不行就换人了，下一个，下一个。七爷，我试试。吴镇这个角色就让他演了。谢谢。我是不是特别丢人了？梦想继续，前方的路却危机四伏。别和别人，战胜自己，那就是成功。我现在要你节省开支。这样的片子拍出来给谁看呢？敬请收看八集迷你剧《全尸》第三集。我想拍电影。你翅膀长硬了是吗？瞧不起我们这方了。看，兄弟，你穿帮了。我叫梁欢，我是来当舞台演员的。停，笑什么笑什么，有什么好笑的嘛？看够了热闹就赶紧回去吧。我是来拍电影的。我龙哥想见你。公司连拍电影的钱都没了。一定要拍。现在公司没办法给你钱了。咩话？一会儿陪我去片场吧。一会儿去不了，再来跳一局，钱有的是，毛巾都我白没跑啊。一会儿要拍片场火车的戏，你找人了吗？没人演的话我来呗。好看，梁欢，只要能让我演戏，你让我干什么都行。看普法故事，品百味人生，这里是普法栏目剧，我是主持人王小磊。我们今天继续为您带来的是《全尸》的第三集。前面的故事我们已经讲到了，改革开放初期，因为功夫电影，尤其是少林寺这部电影的火爆啊，大量的香港的资金的涌入，很多香港的剧种呢来到祖国内地，借助实景拍摄真功夫片，拍摄动作电影，这就使得内地有很多的年轻人啊，怀揣着成为功夫明星的梦想进入到电影行业。那大家已经认识了我们故事的主人公梁欢，就是这些追梦人当中的一个。梁欢来到一个剧组，误打误撞的结识了武行的大哥，叫郭哥。虽然说处处受挫，但是他永不言弃啊，这个韧劲儿打动了郭哥，郭哥就收留了他，而且说从此以后我们就师徒了。这不得了，就算是梁欢真正就入行了。那另外大家还认识了一个小伙子叫刘川，全国武术冠军，到了剧组以后也是人生地不熟吧，初来乍到，背负着巨大的心理落差。那不管怎么讲，我们的梁欢跟刘川两个人都是踏出了第一步。与此同时，他们还不知道他们正在拍摄的这部电影其实已经遇到了大麻烦。电影的投资公司被香港的黑帮控制，资金链断了，已经没有钱再继续拍下去。那么在这样的情况之下，剧组方面，香港的制片人李雷就要求整个剧组必须要节约开支，只能勒紧裤腰带。那这一下呢，很多的比如说道具的采购就找便宜更便宜的，那于是就给我们的这些武行的演员表演的时候留下了很多安全的隐患。所以大家也在担心，这样的情况之下，这部电影还能够顺利的完成吗？此时导演七爷正在物色一个新的角色，这个角色要从十几米高的地方跳下来，然后稳稳地落地，落地的时候不能有明显的缓冲的动作，还要顺势接下来接着打，还有一个套路。那么这么高难度的动作做下来，就意味着这个演员他膝盖脚踝要承受整个身体的重力加速度等等，很容易受伤啊。于是七爷就要求梁欢要把握机会啊。对于梁欢来讲，如果抓住这个机会成功了，那可以说就是整个事业的一个巨大的转机。那么梁欢会如何选择呢？让我们来看看今天的故事。
哎呀，他行不行啊？你倒是跳啊！要跳就干脆点了。不行就换人了，下一个，下一个。七爷，我试试。好。不错哦，不错。来，你过来。你叫什么名字？刘串。阿雄。谢谢你叫我。吴镇这个角色就让他演了。谢谢。跟我来吧。哪有这么选演员的？我还是第一次碰到，真是玩命。干咱这行不是就是玩命的吗？你才知道，这个七爷啊，在香港是出了名的较真，一切都得来真的。那不是会伤很多我？但是我听说啊，他拍的电影都大卖，观众都抢着票去看了。是吗？嗯。那咱跟着他岂不是很好？嗯。可以学本事，那倒是真的。嗯。梁欢哥，你怎么也不吃啊？小翠，梁欢，吃饭吧。郭哥，我是不是特别丢人啊？谁都有第一次，你才刚来，以后还有机会呢。吃饭。嗯，是啊是啊，梁欢哥，嗯，我觉得不管怎么样，你一定可以的，你千万不要放弃啊。你肯定行的，对，你肯定行，你可以的，快。嗯。你们慢慢吃吧，我不饿。你小子还真 lucky 啊，刚到剧组就能演角色。什么是 lucky 啊？啊，没什么，不过我得跟你说一下啊，虽然是角色，但是呢待遇和武行差不多，工资呢每个月150，额外有100块钱的补助，如果你要不住宾馆啊，还可以多拿20。就这么多了，签不签啊随便你。静怡。哟，展红啊。哎，好几天没看见你了。这几天没有什么戏，我就在宾馆里啊看剧本了。这么努力，我告诉你啊，你以后一定能当女主角。啊，你这话呀，对其他女演员说吧还有用，对我来说呀不受用。哎，李总，在啊。这谁啊？啊，那个，这是七爷刚定的悟真的那个角色。你们得跟我说一声。因为需要本人会动作，在武行里跳的。而模仿的攻击被一折。放心，都太好了。笑笑，我们走吧。啊。Thank you.
刚受了点挫折，就受不了了。我第一次拍跳楼戏的时候，比你现在还丢人呢。那是我第一次从那么高的楼顶跳下来。与其说是跳下来，倒不如说是被人一脚踹下来的。那后来呢？后来吓得裤子都尿湿了。当时现场那么多人，我到现在还记得他们看我的眼神。那时候我就想找个地缝钻进去。可是很多人都跳了，成功了。别和别人比，战胜自己，那就是成功。大叔，哎，你没事吧？没事，缓缓就行。老爷子，要是有事儿，还是去医院吧。哎，不，我得回家。我儿子在家等着我呢。哎，你家住哪儿啊？我送你。哎，使不得。哎呀，使不得。哎呀，没事儿。哎呀，你先闹脏了。哎，来。哎呀，哎呀，那什么，师傅，那你就先回家，我一会儿就回啊。路上注意安全啊。哎。哎呀，谢谢你啊。哎。爸。来。慢点啊，叔。哎呦，爸，你这是怎么了？慢点，路上不小心摔倒了。哎，大哥，哎，慢点啊。哎呀，哎呀，哎，原来是你啊，春儿啊，多亏这小伙子把我送回来。那行，叔，那你要是没什么事儿，我就先走了啊。哎，谢谢你，小伙子。没事吧？怎么整的？幸亏啊，有他帮我背回来。今儿啊，没有他送我回来啊，把不定出啥事儿呢。哎，等等。这是我们学校的武术教材，你拿着回去看看吧，对你应该有帮助。我没选上角色，这书对我没什么用。哎，这次没选上，不还有以后呢吗？拿着。走了。杨欢，怎么那么早就来片场了？哦，一会儿他们不是在这拍戏吗？我就是过来看看。你的样子跟我当年一模一样。我刚入行的时候比你还惨呢，连个临时演员都混不上，只能帮剧组搬搬东西，打打杂。除非有特别危险的角色，没人愿意演，才能轮到我。就这样混了一年，连我女儿都指着我的鼻子，说我是不务正业。你还有个女儿啊？是啊，走了快一年了。我想她心里还是在怨我。霍哥，那你就没想过放弃吗？想过，而且不止一次。但是就这么放弃了，自己又觉得不甘心，而且
只有在电影里，我才能找到自己存在的价值。当自己参演的电影放映的时候，自己感觉所有的付出都值了。来，我来教你练，一起练。来，扎马。在武行的圈子里，没有一个好师傅带着，很难入行。我很幸运，我遇到了一个能让自己快速提高的好师傅，郭哥，也让我的明星梦渐渐地清晰起来。正像您所期待的一样，这刘川啊，全国武术冠军，那底子非常厉害。他一直憋着一口气，一直在找一个机会为自己证明。这下人家啪高台上稳稳地落下来，大家伙一片掌声喝彩啊！这导演七爷赞赏有加，那刘川为自己赢得了这个非常重要的角色，更重要的是，赢得了和潇潇搭戏的机会。那梁欢那边日子就没那么好过了，他对自己的软弱懊悔不已，茶不思饭不想啊。而善良的梁欢在路上无意当中帮助了刘川的父亲，这样梁欢和刘川的关系迎来了转机。那么梁欢根据刘川的教材，再加上郭哥对他的悉心的指导和训练，觉得呢一定要提高自己的能力。另外呢，我们这个戏还有一个背景，就香港啊，在当时正值经济的转型期，股市震荡，很多公司啊遭受了重创。除此之外，很多人呢也都忌惮黑帮的这个势力，都避免让自己和帮派扯上关系。因此啊，李雷的太太陈佳佳四处筹钱，是到处碰壁。那么内地这边呢，李雷对于剧组预算花费的太快非常的愤怒，因为他真的是捉襟见肘，所以这部戏还能不能顺利的拍摄下去，能不能拍完都成了问题了。那么刘川刚刚得到这个角色，还会遇到什么挑战呢？咱们来看看下边的故事。三天你给我花2万，你们帮张剧组比拍戏还快。李爸爸，我是嘎嘎。啊，对不起，李总现在不在。有没有搞错啊？这是我要拍的场景吗？你们是搞不搞的？我现在要你节省开支，在原有的基础上再减少20%。这李雷怎么搞的嘛？没有钱就不要拍了。我现在就是要省钱。这样的片子拍出来给谁看呢？阿文，走吧。是不是资金出了什么问题？现在咱们已经是最基本的开支了，如果再节省，不但会影响质量，我怕工作人员也会受到很大的影响。现在就这些资金，如果明天我谈不下那两个老板，我们就要用现在的资金把剩下的戏拍完。那怎么可能？现在账上的钱连半部戏都不够。做不到也要做。李总，到底出什么事了？照我说的做吧。你先出去吧。七爷，七爷，你们两个那摊戏啊，我准备改一下哦，在空中做动作，觉得怎么样？有没有问题？我没问题，七爷。七爷，我怕我不行啊。行不行？试一下就可以了。七爷，那个李总不是说给我安排替身了吗？我不管李总给你什么特殊的待遇，在我这里，演员不许有这种臭毛病啊。七爷，你别生气。潇潇没问题的，放心吧。准备一下吧。哎，我怕我不行啊。别怕啊，我保护你。好啊。哎，问你个事儿呗。什么事儿啊？你和李雷什么关系啊？怎么了？没什么，就是组里闲言碎语太多了，怕对你影响不好。我觉得我们还没有那么熟，请你尊重我。
不好意思啊。我干嘛呀？我又没救你，你是不是喜欢他呀？谁喜欢呢？你喜欢啊？我喜欢，所以你没戏，我也没戏。以前可是英雄救美啊，欢哥，今儿个真帅。连环哥，你这是怎么了？哎，没事儿。你连环哥今天啊，帮别人英雄救美去了，别人抱的美人归，他却落了一身灰呀、啊。你看你说的，谁碰到这种情况不得伸把手啊？哎，这话说得好，尤其啊，是救美女啊。老外，哎，欢哥，欢哥，连环，你可真行。刚刚七爷还在剧组夸你呢，他还跟我说，以后要是有了角色，一定优先找你。真的？嗯，欢子，你这是因祸得福啊，看来是要转运，这个人还真没白救。可以啊。你知道吗？当时我脑子一片空白，我以为这辈子都见不到你。怎么可能？傻瓜，等了啊，好好休息。医生说呢，你没什么大碍，明天就能出院了。嗯、睡一会儿，明天过来接你。我想让你陪我。我还有事儿。先走了啊。我就知道你舍不得。怎么是你？哦，听说你在医院，所以过来看看你。啊，我没事儿，医生说了，明天就能出院。谢谢。那个，上午我在片场说的话是不是？什么话、啊？就关于你和李总的事儿。我说了，请你尊重我。好了，我累了，我想休息了。啊，那好，你休息吧，我走了。找谁啊？
找哪位啊？啊，那梁欢在吗？哦，在在在，梁欢哥，梁欢哥，墩子，哎呀，梁欢，啊，怎么了？哎，没事没事。啊，这女同学是谁？啊，对对对，我给你介绍一下啊，这小翠儿，小翠儿，这墩子。你好。哎，你好，我是墩子，以后多多关照。啊，真亲切，我现在感觉啊，就像回家了似的。那梁欢哥，你们先聊，我就先回房了。哎，拜拜。哎，行啊，你怎么找来了？师傅怎么样？怎么了？走，进屋说。这上次你来电话没多久，人家就来测量房子，说要改造剧院。师傅虽然不同意，但他也没有办法呀，眼巴巴的看人把剧院改造了，生了一肚子闷气。欢，你说谁现在还看戏呀？这剧团没有收入，人也解散了。你也知道师傅那脾气，我就这么被赶出来了。我想回去看看师傅。现在啊，师傅都说了，既然出来混，就要混出名堂，要不甭想见他。哎呀，算了，不说这些了。哎，我看你这儿挺好的。哎，说说你吧，你最近拍什么电影了？行，那我就跟你说说。我跟你说啊，我拍的可多了，什么烧死的小兵啊，还有淹死的和尚啊，还有打死的混混呢。怎么都是死的没活呢？那你就不懂了吧，戏温生嘛。人呢，活着才最不容易呢。梁欢，你变了，你变得文艺了。我这是有感而发。有感而发。梁欢，哟，来客人了。波哥，这是我师弟墩子，我们之前的剧团解散了，他没地方去，就过来找我了。哎，郭哥你好，我是墩子，求郭哥收留，赏口饭吃。嗨，什么赏口饭吃，都是凭本事吃饭，跟着大家多个人也多把力气。行，别看我这样，我还会两下呢。那好啊，留下来吧，多双筷子的事儿，快。谢谢郭哥，谢谢郭哥。开始。停，太假了，再来一次。准备啊，再来一次啊！预备，开始！怎么搞的嘛？手下的太远了吗？干脆点！打手用力，一巴掌三分一条瓜，再来遍啊！真没事，你就照实打吧。可是我下不去手啊！哎，反正都拍戏呢，不然还得再来一遍。你就照实打吧啊！好了好了啊，各部门准备，开机 ，Action！OK 了，过，准备下一场。哎哎，哎，哎，对不起啊，没事没事。你这小娘们下手挺狠啊，这拍戏用得着真打吗？墩子，你别在这瞎说了，你没看到人在这拍戏的吗？没事啊，什么小娘们？就是墩子，你怎么还骂人呢？不是。你们都跟谁一伙儿啊？你胳膊肘都往外拐是吧？小翠，真对不起，我真不是故意的，真没事儿。小乔，小乔，准备下场啊！哎，来了，那我走了啊。不是墩子，你现在怎么说话呢？
好歹人家也是个女一号啊，你知不知道尊重人啊？什么女一号？你不知道她和李雷那点事儿啊？她陪制片人睡觉才有的女一号，她就是个破鞋。什么破鞋呀？哪儿来的破鞋啊？我看你像破鞋。就是，你现在说话真的越来越不像话了，真不要理你了。不是你们怎么都不信呢？你组里人都知道。行行，你滚一边去。就是，梁欢哥，我们走吧，不理他了。走。天笑，哎，你找谁啊？怎么又是你？你怎么阴魂不散呢？怎么又是你啊？笑笑，这没有你要找的笑笑。笑笑，我看见你了，你就在衣服后面，给我出来。跟我回家。我跟你说了，我已经跟你说了，她现在是我女朋友。赶紧滚蛋！滚不滚？信不信我揍你？你等着啊，别让我再看见你！啊！下手这么重，到底是为什么也不说？都是误会。梁欢，今天谢谢你啊。啊，没事儿。但是我绝对不能原谅他，什么都不知道上来就打。我跟你们说啊，我今天要是没有伤的话，我绝对还手了就。我看啊，谁都不怪，要怪就怪你俩鬼迷了心窍。哎，小翠儿不是那个意思，你别往心里去啊。还疼吗？不疼了，跟个娘们似的，叫过去。你好，哎，对了，你和那个人到底什么关系啊？啊，没什么。哦，我觉得吧，对付这种人，光躲着也不是个办法。咱们不提这个了。哦，哎，那咱们现在是不是就算是朋友了？嗯。那我能问一下，你住在哪个房间吗？你问这个干什么？没什么。108。哦，这么晚了，你找我？啊，啊，不，没有。怎么，我每次开门都能看见你啊？啊，可能是凑巧吧。你不会是一直守在我门口吧？我是怕那个人对你心存不轨，所以说我得在这保护你。已经没事了，解决了已经。解决了？李总解决的，他不会再来了。李总？哦，是那个制片人吧？你别问那么多了。哦。谢谢你啊！不用谢，不用谢啊，没事，不用谢。欢呐，别看了，你看那有什么用啊？又没戏拍了吧？不行，咱想想别的出路吧。你都饭都吃不上了，你就知道吃。你想想咱们来的目的，是不是？那怎么能说走就走呢？这就是出路。哎，咱有台词的演不了，咱也没台词的呀。啊，咱活人演不了，咱也死人呢，对不对？哎，
那郭哥呢？你让他给咱安排安排啊。行了，有戏就找你了，等着吧。哎，你们几个，去那边换戏服啊。哎，坑哥。哎哎，我们演什么呀？穿好衣服往后面站就可以啊。不是，又是群众啊。你哪那么多废话啊，让你演你就演。那我还不能问问了？你想问什么啊？你想问什么？你哪来的？坤哥，坤哥，那个新来的小兄弟不懂事儿，我说他啊啊，我说，让你演什么你就演什么，为什么老欺别人？你是骂我们呢？我跟老弟提不了啊，你咋欺别人提不了？我哪里提不了？我哎，动我一下试试？坤哥，啊，我说他，对不起啊，对不起啊，坤哥，我说他啊。这牛什么呀？有什么可牛的？哎，就这样了，这人，走吧，快走。行了，走吧。我跟你说，以后你少说话，多看，知不知道？走。我换衣服去。换衣服。关子，这衣服穿不了啊，这不都是湿的吗？啊，这怎么穿啊？行了，有戏拍就不错了，忍忍吧。哎，你们俩穿这件，这不是臭的吗？你是找事儿的吧？让你穿什么就穿什么，你哪来那么多废话你啊？穿这个我就不演了，别给我滚蛋，别这个碍事。你说什么？你再说一次啊！真的。小花，把路走。你听命的是什么？让我滚！别管他，有事会很麻烦的。是啊，忍忍吧，忍忍就过去了。对，你就忍忍吧，墩子。是，他们说的对。咱们是来拍戏的，也不是来打架的。忍忍吧，你一会儿拍的时候早点死。来，实拍，预备，开始。停！哎呀！停！怎么搞的？打得这么假！我要的是真实感，真实感啊！下面拍的时候要真打了。好，再来一遍。好，大家回位，再来一遍啊！再来一遍。哎，放松放松，快放松！我说今天他们都是故意的吧？打得那么狠。我跟你说，他就是他妈故意的。如果我们要是香港武行，敢他妈这样对我们吗？那个什么叫阿坤的啊？他就是找事儿。今天我和梁欢拍戏，我就多问了几句，他至于吗？这样，那也未必。墩子，别瞎说啊！怎么叫瞎说呢？你看他的面相，你看不出来啊？他面相什么？你不知道有一句老话叫“相由心生”，你就看他那尖嘴猴腮那样，插个尾巴就是猴子，人也好不到哪儿去。这个我同意，他就是一个孬种，不，他就没种。哎。怎么说着说着就人身攻击了？看来今天气都深得不小啊！啊，哎，轻点儿。这要是哪天有场群殴的戏，那咱们就可以让他满地找牙了。行了行了，越说越来劲了，都是一奶同胞，兄弟手足，别把人想得那么坏。不是郭哥，放松，今天我把话放着啊，他要是我的手足，我就嘎嘎全剁了。自废武功，是我的兄弟，全给我扔河里去！哎呀，好了啊，今天一定会遇到好人的。他怀孕了，我愿意做孩子的爸爸。我就是要证明，大陆武行不会输给任何人。你没喜欢过我吗？我现在不想玩。我们先来梳理一下这一集当中我们遇到的一些法律问题。
武行兄弟在表演时所受的伤害是在工作时间和工作场所内因工作原因受到事故伤害，属于工伤的范畴。根据我国现在的工伤保险条例第17条规定，职工发生事故伤害或者按照职业病防治法规定被诊断鉴定为职业病，所在单位应当自事故伤害发生之日或者被诊断鉴定为职业病之日起30日内，向统筹地区社会保险行政部门提出工伤认定申请。用人单位未按前款规定提出工伤认定申请的，工伤职工或者其近亲属工会组织在事故伤害发生之日或者被诊断鉴定为职业病之日起一年内，可以直接向用人单位所在地统筹地区社会保险行政部门提出工伤认定申请。除此之外，根据第21条规定，职工发生工伤经治疗伤情相对稳定后存在残疾影响劳动能力的，应当进行劳动能力鉴定，确定伤残等级后可以计算赔偿，然后依法索赔。特别要提醒大家的是，工伤保了伤又拿不到赔偿，所以也是非常的惨啊。应该说啊，那个年代咱们武行个个都身手不凡，很多人都是名校啊，什么体工队出来，而且当武行呢，个个都是不要命，敢打敢拼。但是那个年代非常特殊，内地一定会遇到好人的。他怀孕了，我愿意做孩子的爸爸。我就是要证明，大陆武行不会输给任何人。你没喜欢过我吗？我现在不想玩。我们先来梳理一下这一集当中我们遇到的一些法律问题。武行兄弟在表演时所受的伤害是在工作时间和工作场所内因工作原因受到事故伤害，属于工伤的范畴。根据我国现在的工伤保险条例第17条规定，职工发生事故伤害或者按照职业病防治法规定被诊断鉴定为职业病，所在单位应当自事故伤害发生之日或者被诊断鉴定为职业病之日起30日内，向统筹地区社会保险行政部门提出工伤认定申请。用人单位未按前款规定提出工伤认定申请的，工伤职工或者其近亲属工会组织在事故伤害发生之日或者被诊断鉴定为职业病之日起一年内，可以直接向用人单位所在地统筹地区社会保险行政部门提出工伤认定申请。除此之外，根据第21条规定，职工发生工伤经治疗伤情相对稳定后存在残疾影响劳动能力的，应当进行劳动能力鉴定，确定伤残等级后可以计算赔偿，然后依法索赔。特别要提醒大家的是，工伤保了伤又拿不到赔偿，所以也是非常的惨啊。应该说啊，那个年代咱们武行个个都身手不凡，很多人都是名校啊，什么体工队出来，而且当武行呢，个个都是不要命，敢打敢拼。但是那个年代非常特殊，内地武行无论怎么努力，跟人家香港演员的待遇天壤之别。眼下剧组已经是资金链完全断了，所谓巧妇难为无米之炊啊，那怎么办？尤其是郭哥怎么给这兄弟讨回来一个公道，要回来赔偿呢？还是请您继续收看下集。看普法故事，品百味人生，这里是普法栏目剧，我是主持人王小磊。我看阿坤是越来越不顺眼了，咱改天好好教训教训他。我会尽快帮你带回去，送你回香港。这是要卸磨杀驴啊！但是蚀咗咁又系我哋自己啲钱，到时候就算做咗佢哋冚家，姐，阿叔，能不能让梁欢试试？那就再给你一次机会了。滚！练了多久啊？一个下午。